各位好，欢迎收看今日亚洲，我是刘洋。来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强劫持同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举行会晤，中方反对以竞争来定义中美关系。美军最强大驱逐舰之一拉尔夫·约翰逊号加入第七舰队，和锆石高超声速巡航导弹将很快列装部队。欧美天然气价格飙涨，印度电力用煤严重短缺。首先来看到，当地时间10月6号，今年中美双方高层面对面第三次会晤在瑞士苏黎世举行，中方表示反对以竞争来定义中美关系。当地时间10月6号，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杨洁篪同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在瑞士苏黎世举行会晤，双方就中美关系和共同关心的国际与地区问题全面坦诚深入交换意见。会晤是建设性的，有益于增进相互了解。双方同意采取行动落实9月10号两国元首通话精神，加强战略沟通，妥善管控分歧，避免冲突对抗，寻求互利共赢，共同努力推动中美关系重回健康稳定发展的正确轨道。杨洁篪指出，中美能否处理好彼此关系，事关两国和两国人民根本利益，攸关世界前途命运。中美合作，两国和世界都会受益；中美对抗，两国和世界都会遭受严重损害。美方应深刻认识两国关系互利共赢的本质，正确认识中方内外政策和战略意图。中方反对以竞争来定义中美关系。杨洁篪表示，中方重视拜登总统近期关于中美关系的积极表态，注意到美方表示无意遏制中国发展，不搞新冷战，希望美方采取理性务实的对华政策，同中方一道尊重彼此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走中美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之路。杨洁篪阐述了中方在涉台、涉港、涉疆、涉藏、涉海、人权等问题上的严正立场，要求美方切实尊重中方主权安全发展利益，停止利用上述问题干涉中国内政。美方表示坚持一个中国政策。双方还就气候变化和共同关心的地区问题交换了意见，双方同意就重要问题保持经常性对话和沟通。此次会晤最为关键的定位是对于9月10号中美两国元首通话所达成的共识和精神的一次具体的落实，又一次充分展现了元首外交在中美两国关系当中定向把舵的不可替代的关键的战略引领作用。在此次会晤当中，双方同意共同努力推动中美关系重回健康稳定发展的正确轨道，这充分说明了双方都充分认识到中美关系的健康稳定关乎两国和全球利益。中美关系不是是否搞好的选择题，而是要如何搞好的必答题，这是两国元首提出的关键判断。那么此次会晤则是两国具体来回答好中美关系这道必答题的这样一个积极的过程。此次会晤是今年中美双方高层线下第三次面对面会晤，第一次是今年3月在阿拉斯加安克雷奇举行中美高层战略对话，第二次是今年7月美国常务副国务卿舍曼来华访问，第三次会晤的地点选在了瑞士苏黎世。从地理上来看，瑞士离中国和美国都是大约8000公里的距离，而双方时差也都只有6个小时。瑞士是永久中立国，它在外交上采取不站边的对外政策，作为一个欧洲国家，既不属于北约也不属于欧盟。此外，此次会晤的对象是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沙利文出生于1976年，是美国历史上最年轻的总统国家安全顾问，这一职位由总统说了算，通常被视为总统的主要心腹。历史上美国战略家基辛格、布热津斯基等人都曾担任过这个职务。相较于2002年就一直在拜登身边的国务卿布林肯，沙利文在拜登竞选总统前只为拜登工作过1年多，重要性却和布林肯不相上下。
自2008年开始参与希拉里的竞选活动以来，沙利文是希拉里在国务卿任内唯一陪同他访问了112个国家和地区的官员，先后成为希拉里和奥巴马的外交政策顾问。他也曾与美国主管亚洲事务的坎贝尔共同发表关于中国的文章，反对新冷战，提出美国要联合盟友，以优势地位与中国竞争。拜登上台以来，多次用"竞争"一词来定位中美关系。当地时间9月21号，第一次以美国总统身份登上联大演讲台的拜登宣称，美国不寻求新冷战，美国准备与任何国家合作，共同面对挑战。据美联社报道，拜登在演讲中没有直接提到中国，但却含蓄地提到了美国日益强大的竞争对手。We are not seeking a new Cold War or a world divided into rigid blocks.The United States is ready to work with any nation that steps up and pursues peaceful resolution to shared challenges, even if we have intense disagreements in other areas. 此次中美瑞士会晤之后，美方表示会晤是建设性的、坦诚的。白宫发言人称，美方希望负责任地管控竞争。As I understand it, what came out of the discussions was an agreement to continue a dialogue at a very high level. So what we've said, of course, and we continue to believe, is that leader-level engagement is an important part of our effort to responsibly manage the competition with China. 对于所谓的中美竞争，中国外交部已多次表态称，作为世界前两大经济体，中美之间在利益交融中出现竞争并不奇怪，关键是要在公平公正的基础上良性竞争，既提升自我又照亮对方，而不是你死我活零和博弈。无论是从中美两国还是世界人民的共同利益出发，合作都应当成为中美双方追求的主要目标。中国的目标从来不是超越美国，而是不断超越自我，成为更好的中国。中方反对以竞争来定义中美关系，是捍卫中美关系发展正确方向的明确态度和坚定立场。没有管控的竞争必然导致冲突和对抗，合作也就无法得到有效的存续。因而，以所谓竞争来定义中美关系的结果，只会让中美关系彻底滑向对抗与冲突。另外一方面，中美确实如此不同，的确会存在一些竞争的可能性。中美之间的深入合作和有限的、有序的、可管控的这种良性竞争可能是一种常态，但一定要明确合作才是唯一的正确方向，唯一的正确选择。好，来关注美国海军的相关动向。看到最近两个月呢，美国先进的阿利伯克级导弹驱逐舰多艘是抵达了日本的横须贺，部署到美国海军第七舰队。据美国星条旗报网站10月4号报道，美军拉尔夫·约翰逊号导弹驱逐舰当天抵达横须贺，进入位于日本的新母港。拉尔夫·约翰逊号导弹驱逐舰于2018年3月开始服役，是美国海军建造的第64艘阿利伯克级驱逐舰。他9月15号离开位于美国华盛顿州的母港，替换6月份从横须贺出发前往圣迭戈的马斯廷号驱逐舰。美国海军新闻稿称，拉尔夫·约翰逊号是美国海军最新型、能力最强的驱逐舰之一，其弹道导弹防御能力可以为第七舰队做出重大贡献。今年下半年以来，第七舰队舰艇调动异常频繁，除了最新抵达的拉尔夫·约翰逊号之外，美军从本土一共向日本增加部署了多艘导弹驱逐舰。8月16号，霍华德号导弹驱逐舰和希金斯号导弹驱逐舰抵达横须贺进行长期部署。9月8号，阿利伯克级驱逐舰杜威号抵达横须贺，加入第七舰队开始永久部署。与此同时，麦凯恩号、科蒂斯·威尔伯号等一批在当地部署多年的战舰纷纷回国接受维护和升级。经过这些调整，第七舰队的水面舰艇在战力上有了明显提升。首先，新部署的战舰服役时间更短、更年轻。此外，近期部署横须贺的驱逐舰基本都配备了最新版本的宙斯盾系统基线9，这是目前世界上唯一一套能够同时实施防空和反导的海军作战系统。
通过这一系统，舰艇能够在防御飞机和巡航导弹等空中威胁的同时，瞄准并拦截弹道导弹。美国海军第七舰队目前隶属于美国印太司令部下属的太平洋舰队，它成立于1943年3月15号，是当下美国海军部署在海外的规模最大的舰队。舰队的辖区范围西至印度与巴基斯坦边界，东至国际日期变更线，北到千岛群岛，南面一直到南极，总面积高达1.24亿平方公里。舰队主要依托三大基地：日本横须贺、日本佐世保和关岛。其中，里根号航母打击群的母港是日本横须贺，里根号也是美军唯一一艘前沿部署的航空母舰。在任意时间，第七舰队总共保持着大约50至70艘舰艇、150架飞机、大约20000人的作战力量。目前，第七舰队的司令是卡尔·托马斯。第七舰队连续3个月都有新型的伯克级驱逐舰加入。美军的主要目标呢，还是提高2个优势。第一呢是规模优势，第二是能力优势。第七舰队配备各种驱逐舰，目前呢是20多艘。而且呢，舰龄包括其他的要素，在各个舰队中属于靠前的位置。如果能够让规模更大，就会在亚太地区显示美国海军的这种能力优势。第二呢，从目前各种驱逐舰的基本能力去分析，都具备弹道导弹防御能力，对其他国家各种反舰武器装备的防御，特别是中近程导弹，也有比较好的打击能力。所以推进印太战略，美国在海上迈出了重要一步。70多年来，第七舰队一直在印太地区保持活动，多次在台湾海峡炫耀武力，滋事挑衅。1950年6月27号，美国总统杜鲁门派出海军和空军武装干涉朝鲜内政，扩大朝鲜战争，并命令第七舰队向中国领土台湾沿海出动，决定以武力阻止中国人民解放台湾。今年9月18号，美国海军第七舰队发布新闻稿宣称，巴里号驱逐舰17号通过台湾海峡。公开数据显示，2020年美舰穿航台海13次，创近年来新高。进入2021年以来，已经有9次，分别是2月4号的麦凯恩号、2月24号的威尔伯号、3月10号的芬恩号、4月7号的麦凯恩号、5月18号与6月22号威尔伯号、7月28号本福德号、8月27号的基德号、9月17号的巴里号。值得注意的是，上述几艘军舰基本都隶属于美国海军第七舰队，母港位于日本横须贺。针对美军舰过航台湾海峡，东部战区多次表示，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组织海空兵力全程跟监警戒，美方频频实施类似挑衅行径，充分说明美是台海和平稳定破坏者，台海安全风险制造者。战区部队随时保持高度戒备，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安全和地区和平稳定。再看到据俄罗斯国防部会议的消息，刚刚完成水下试射的锆石高超声速巡航导弹将很快列装部队。在10月6号举行的俄罗斯国防部会议上，俄防长绍伊古主持并总结了近期俄罗斯军队建设的新进展。首先总结的就是刚刚完成水下试射的锆石高超声速巡航导弹。和北方舰队司令亚历山大·莫伊谢耶夫在会上通报锆石巡航导弹的性能验证情况，并透露，国防部已经和锆石导弹的研发机构签订了采购合同，锆石将很快列装部队。Все системы, комплекс систем управления ракетным оружием подводной лодки и сама ракета отработали в штатном режиме без замечаний. Цели испытаний достигнуты. Отработан и подтвержден подводный старт ракеты. На этом испытания ракеты с подводной лодки завершены. С учетом ранее проведенных испытаний и стрельб, гиперзвуковая крылатая ракета «Циркон» подтвердила все свои характеристики. Спасибо, Александр Алексеевич. Я поздравляю всех, кто был задействован в этих испытаниях, и надеюсь, что мы в ближайшее время завершим все эти работы и поставим ракету на вооружение. 俄罗斯国防部4号发布消息，俄罗斯海军的核动力潜艇
北德文斯克号首次从水下40米处试射了锆石高超声速导弹，成功击中位于巴伦支海域的一个假想敌目标。从俄罗斯第一频道公布的画面来看，发射在夜间进行，一束亮光破水而出，驱散了海面上空的黑暗，一瞬间核潜艇的轮廓变得清晰可见，随后导弹加速，几秒钟后便消失在云层之中。这是北德文斯克号核潜艇24小时内第二次试射锆石导弹。按计划，这是锆石导弹在2022年列装部队之前的最终测试。锆石导弹为俄首个海基高超声速巡航导弹，可从护卫舰、巡洋舰和潜艇上发射，最大射程达1000公里，最大巡航时速10000公里，战斗部重量可达400千克。俄媒称，该武器的优势为可摧毁所有类型的水面舰艇和地面目标，且无法被反导或防空系统拦截。从俄海军退役的军事专家梅瑟沃罗夫·哈米洛夫透露，锆石导弹不仅是应对美国在欧洲部署导弹的重要砝码，还将确保俄军能够打击美军关键指挥控制系统。未来，俄罗斯将在大西洋和太平洋两个海域各部署2至3艘配备锆石导弹的军舰或潜艇。值得关注的是，就在锆石导弹取得突破之际，美国国防部9月底宣布成功试射一款吸气式高超声速武器。武器制造商雷神公司导弹与防御部门总裁克雷默表示，美国国防部已将高超声速武器和反高超声速能力确定为国家安全的最高技术优先事项。近年来，美俄在高超声速武器领域的竞争日趋激烈，俄罗斯聚焦发展重点装备，以对美国形成不对称的战略优势。早在锆石导弹之前，匕首空射高超声速导弹和先锋高超声速战略洲际导弹已率先列装。除了锆石导弹，六号的俄罗斯国防部会议还对上个月结束的西方2021联合军演进行了成果总结。国防部长绍伊古介绍说，本次演习的一大成果是投入了大量新型装备进行实战演练，其中俄军空降突击营的装甲作战小组携带最新型 BMD-4M 空降战车进行空投，白俄罗斯军队的装甲作战小组则携 T-72B 坦克完成空投。 BMD-4M 采用现代武器系统，装有一门100毫米 2A-70 型线膛炮和一门30毫米 2A-72 型机关炮，其火力范围可覆盖假想敌第一梯队的指挥所和预备队，能够为空降行动提供稳定保障。演习中，战役战术空降兵在军事运输航空兵的协同下，首次完成一个整建制 BMD-4M 空降营的空投。行动期间，俄军共出动21架 1276MD 运输机遂行空降保障任务，在800至1100米高度同时向2个着陆场空投兵力。Десантируем парашютно-десантный батальон на современных BMD-4M. 21 самолет Ил-76МД военно-транспортной авиации произвел выброску более 30 единиц боевых машин десанта нового поколения. 俄媒介绍，这次演习中，燕子、海雕石等型无人机也被大量使用，为部队机动提供掩护。而无人装备中，天王星9机器人是首次在机动防御行动中被使用。依托强大的通用化武器，天王星9能够在保障己方军人生命安全的前提下，摧毁敌方的火力点和防御工事，对抗敌方的坦克、作战装甲车和有生力量。疾驰战术激光系统负责保障机器人分队的行动，其功能是搜索和压制2000米半径内的坦克和其他装甲车辆的光学侦察监视设备，进而干扰敌方武器的瞄准射击。共20万名军事人员参加了俄白西部2021联合战略演习，演习涵盖海陆空各领域。来看欧洲和美国的天然气价格飙升，印度电力严重短缺，全球多个国家遭受到能源危机的影响。受到欧洲能源危机的影响，天然气近期跻身全球大宗商品涨价王之一。行情数据显示，11月份欧洲天然气供应合同月升23%，达到了创纪录水平，至每兆瓦时117.5欧元，而6个月前仅为18欧元。
较2020年5月创纪录低点更是上涨了超1000%。当地时间10月6号，英国天然气价格上涨37%，创下天然气批发价格的历史新高。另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美国天然气的价格已经达到7年来的最高水平，预计随着冬季取暖季的来临，价格将继续上涨。对于美国低收入家庭来说，昂贵的取暖费用已经变得难以承受。事实上，仅在过去一年，美国天然气价格就飙升了180%以上。彭博社分析认为，此次大范围能源危机凸显出了欧美国家从传统石化能源转向可再生能源的挑战。全球能源系统相互关联，由于天然气价格飙升，各国能源都受到了极大的打击。印度目前的能源供应情况也不容乐观。印度多家媒体援引印度能源部门官员的话说，截至10月1号，受监测的135家电厂有72家燃煤存量不足3天，有50家电厂存量只够4至10天，13家电厂的燃煤库存可以维持在10天以上。印度国内电煤供应突然紧张，主要原因是印度国内从今年4月起用电需求空前增加，截至今年8月同比增长13.2%，比疫情前增长3%。但是印度国内不少煤矿却因雨季的影响而停产，跨邦煤炭运输不畅，也加剧了缺煤的危机。与此同时，进口煤炭的价格也在成倍上涨。Steam coal price or the thermal coal prices, they were about $60 a ton from South Africa, and these prices are now about $180 and sometimes $210. So this is again a huge increase. So that is 3 times. 印度业内人士称，近期欧洲也面临能源紧张的问题，英国等国开始重新启用燃煤电厂，这都将进一步推高全球煤炭价格。印度能源部门官员表示，到明年3月。燃煤电厂煤炭供应不足的问题才有望逐步改善。好的，更多内容我们再来看一组速览。近日，俄罗斯索契发生自然灾害，巨大的山体滑坡将当地20栋别墅沿着斜坡拖了近100米，房屋顺着斜坡滑下，有一栋完全滑入沟壑中，所幸没有造成人员伤亡。俄第一频道称，山体滑坡由连日暴雨引发，该地区5天的降水量已达月平均降水量。由于地面塌陷，目前另有2栋高层住宅处于悬崖边缘，当地已进入紧急状态。据英国广播公司7号报道，一般来说，在印度的热季，艾哈迈达巴德市的气温经常超过40摄氏度，有时甚至能够达到48摄氏度。生活在贫民窟中的居民最为艰难，很多房子没有窗户，空气无法流通。近年来，当地一家公益组织为穷人提供贷款，帮助数千户家庭把屋顶刷成了白色，因为白色的油漆能够反射热量，让室内温度下降3到4摄氏度。目前印度多座城市都在效仿这一应对热浪的措施。近来，相继有人在日本筑波市一家公园里发现鳄龟出没，工作人员随后展开抓捕行动，用棍子搜寻鳄龟，用网围捕，也尝试了使用饵料诱捕，但最终无功而返。鳄龟是世界上最大的淡水龟之一，主要依靠下颚发力，属于肉食性动物，性格十分暴躁。虽然鳄龟一般不会上岸，但专家提醒居民，见到鳄龟后不要靠近，要及时和警察或公园管理处联系。据韩国 MBC 电视台报道，以今年9月为基准，韩国所有家庭中单人户的比重超过了40%，创下历史新高。其中，单人户最多的年龄层是70岁以上，其次是60多岁和50多岁，这是持续的老龄化趋势导致的。与此同时，独自生活的青年也大幅增多，20多岁的单人户比重在5年内增加了3.5个百分点，在所有年龄段中增长最快。以色列文物局日前表示，考古学家在耶路撒冷附近出土一座约2700年前的私人厕所，其坐便马桶由石灰石切割雕刻而成，宽2米，高1.5米，钻有下水孔，下面还挖了很深的化粪池。考古学家表示，那个时代私人卫生间非常罕见，马桶设计舒适，从厕所的位置能够俯瞰耶路撒冷老城。
在当时是身份和地位的象征。据法新社报道，当地时间6号，16岁女孩萨尔米宁扮演了一天芬兰总统。在这一天中，萨尔米宁与多名政界人士会面，并参加了一场气候行动会议。据悉，这项安排出自一个提倡性别平等的运动。萨尔米宁表示，这一天的经历非常不错，当总统既困难又有趣，自己提出的建议和诉求得到了倾听，这非常重要。疫情挥之不去，令日本旅游业遭受沉重打击。东京工商调查公司6号发表的最新统计显示，今年上半年旅游业相关公司向法院申请破产的多达16家，这一数字是去年同期的2倍多。此外，8月的问卷调查结果显示，如果疫情再延长的话，约有40%的日本旅游业相关公司表示考虑停业。好，新亚洲问天下，感谢您的收看，再会。